我每次给猫掏耳朵都会有种奇怪的满足感，你知道吗？就每次掏出来很脏一坨肉，哇，好满足啊！我不是一个人吧？我应该不是一个人吧？给猫掏耳朵不是让你伸进它的耳道里掏啦，先让它洗一下呢，甩出来脏东西，然后呢，掏的是这外面这一圈，特别是这个地方有个小兜子啊，特别容易藏脏东西。掏耳朵虽然很爽啊，但也不要给猫频繁掏了，我也就一两周检查一下，不脏就不掏啦。我好快乐，我好。